真的是好事儿不出门，坏事儿传千里呀！昨天不是发了一条后悔开民宿的视频吗？结果就传开了，好多品牌方都知道我开民宿了啊！特别是一个网友给我留言说：“你不解释解释直播打呼噜的事儿吗？”我妈呀，我这一提这个事儿，我都老脸都不知道往哪搁了。这才是我后悔开民宿的主要原因。这个前2天不是跟朋友喝酒喝多了嘛，然后我自己爬上床上就开始睡觉，因为好多天没有直播了，可能潜意识里面总是想直播赚钱呢，不知道怎么就把直播按键给打开了，结果好多人500人在线听我打呼噜。这好了啊，这会儿品牌方都知道我开民宿了。哎，我们的一个品牌方博顿啊，博顿品牌方就给我们准备了专业的骑行手套，感谢博顿啊。还有呢，一个桨板的品牌方乐华，直接给我们邮了一个2000多元的一个大桨板，给大家打开看一看。来，展开，哇，蓝色的海洋色漂亮，我们把气儿给打足，看一看怎么样啊？敞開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，浮沉隨浪，知己間